前5停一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。好，这是前52个8拍。接着第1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1段4个8拍。接着第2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2段4个8拍。接着第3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3段4个8拍。接着第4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4段4个8拍。好，它的5序是前5 1、2、3、4、1，这个1比较不一样，它只有跳，我们把这个1再跳一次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，第1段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。再来，它是1、2、3、4、1。好，我们来跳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，进点退点慢，快快进点退点慢，快快。好，所以这里总共4个8拍，间奏4个8拍，往右跳1、2、3、4、3、4。好，我们来跳结尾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